肤坚硬的心，包裹在时代感的外观里。一台老电扇转动蔡雅轩珍贵的年少岁月。有一天，老朋友突然罢工。那时候我们家电风扇坏掉，然后那台电风扇陪了我很久，就是小时候国中、高中，然后就是晚上睡觉都会开它。有一天就坏掉了，然后那时候我在想说，到底就是一个东西坏掉了，它到底有没有办法救活它，还是要把它丢掉？然后后来我就决定，好了，我带着它来这边试试看。丢与不丢，他的内心千回百转，最后带着奄奄一息的电扇，蔡雅轩来到小家电维修所。想不到不仅电扇抢救回来，自己也从此入坑。原本我就觉得他好像跟我是有点像亲人这样的关系，然后我就帮他救好了，所以我就觉得这件事情对我的人生，我觉得是蛮有意义的一个转折点。然后从此之后，我就开始出现在这边，帮大家检查他坏掉的东西，看能不能尝试救好它。我跟你好不好？从门外汉起步，蔡雅轩开始潜心钻研风扇维修技术。由于自己也在环保 NGO 上班，他敏锐地察觉到家电垃圾泛滥，问题出在保固期。我们现在都会想资源回收，我东西回来再生，变成下一个零件。但是如果我能透过修好它，其实我根本不需要让它变成就是废弃的东西。那这时候如果搭配政府，它有做一些规定，就是这个东西它好不好修，或者是强制它一定要让你修，这样子的话，我们就会有选择的权利。维修基地仿若时光胶囊，这些都是从丢弃边缘抢救下来的时代眼泪。有修过年纪最大是40-50年的除湿机，那个时候那个除湿机是从美国带回来，那个是他的爸爸送给他妈妈的定情礼物。越新的东西却越不耐用，到底我们是不是在过进步的生活？老家电所具备的质朴坚硬，总让一小众的人对他们恋恋不舍。像那种老古董，我们最担心的就是它的零件没有办法取得。这老东西的定义是，过去可能比较没那么精密，它可能是机械化的东西，那它确实东西就比较不会那么容易坏。这群年轻的电气医师靠着维修的双手改变世界，帮人们修好家的记忆，也印证一个朴素的道理：惜福者才懂得留住幸福。